咋这么聪明？雨刮有异响，你非得按住这个小黑点，把雨刮器给它取下来，然后拿一把螺丝刀给它插进去，别一别，哎，你自己就给修好了。更有甚者，你一个小白，车子挂不上档，你还知道拔开这个防尘罩，用钥匙插进里面这个黄色按钮，哎，这就能挂档了。你要这么干的话，修理厂还怎么挣你钱啊？更让我气愤的是，屏幕卡顿死机，你还知道用手同时按住 menu 键和开关键，让屏幕强制重启。哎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最无语的是机舱盖缝隙大，你还知道打开机舱盖，在它背面有个黑色胶墩，顺时针是调大，逆时针是调小。你自个儿就把缝隙给调小了。不过你小都从我嘴里学的吧？不让行，每天选切纸。